Hello，大家好，我是链球君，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那你平时是怎么发现一些早期的项目，或者说一些还没有被人们炒作的项目，但是我们能够提前找到它，并且参与进来？那你参与的越早，你可能得到的优势就越大，然后获得的利润可能就越高。那像这样一些项目呢，我们平时可能会从这个推特上面去刷新闻，或者说从这个关注的一些账号他们的这个动态了解到这样一些早期的项目。那你是怎么去发现这些项目的呢？如果你现在的状态还是通过刷推，或者说偶然获得，或者说别人给你介绍，还有一些新闻媒体资讯上面去得到的话，那么你的这个信息链其实是处于一个下游的状态，而且你的这个发现阿尔法的效率呢还是比较低下的，不够稳定。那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平台，它可以让你用非常快速的方式去发现一些早期的项目，而且这些项目的质量，还有它的这个参与的角度，以及各种我们不了解的一些细节数据，都能直观的在这个平台上展示出来。那这个平台呢叫 Money。它是已经上线了很长时间的一个平台，稳定运行了多年了。所以我们今天来聊这个平台，主要从几个角度讲，因为它有很多的这个相关的衍生品的这个产品。那我们来到它的这个官网，在这边有一个发现这个就是它平台的主要功能。这个发现呢，就是去发现一些早期的项目，然后这样的一个控制面板，在这里打开之后呢，我们在左边会发现这里有一个列表，然后它有一个项目。打开这个项目呢，它的页面呢是比较简洁的，上面有一个当前的这个主线，就可能当天有一个比如说今天我们早上起来了，会想看现在大家在关注什么，有哪些项目是今天比较热门的，大家都在聊哪些项目，那它这边就会展示出来。今天可能大家都关注的是这样的一些项目，然后你具体点开每一个项目，你可以去看它的这个详细信息。这个项目的这个，如果它有这个账号，还有这个官方推特，如果它已经发行了代币的话，还会有这个合约的地址，它的这个相应的类型、时间以及它的这个综合评分，还有它是受到哪些重要的人物的关注，然后这些比较高质量的账号，然后他们的关注，比如说它被哪些投资机构关注了那意味着它可能会得到了融资。然后它又是受到了哪些其他团队的支持，那可能有合作关系。这样的一个关系列表呢，是让我们可以直接的去了解这个项目的整体的组成结构，以及它现在所处的一个阶段。那我们来到这个项目的列表这里，你会发现下边有一个创建的列表，然后这里有一个按照不同的时间维度去选择，比如说我们在选择最近3天里面比较热门的项目，以及他们在最近24小时的变化。点开这个之后，我们会看到这里出现一个列表，那这个列表呢，就代表着最近3天整个这个加密货币市场里面大家都在关注哪些，然后有哪些项目呢是得到这个 smarts 呢，就是一些聪明的账号，就比如说有影响力的账号，或者说某些项目方的账号。投资人的账号，那这些重要的人士去关注了这些项目，代表这个项目是得到一定重视的。那有了这样的一些指标，这里有一个综合评分，这个评分的标准呢，它不是按照你的这个账号的这个关注数量，然后也不是按照你比如说互动的数量，它是按照一个综合的指标，包括你的这个各个重要人士的权重，还有你在社交媒体上的热度，以及你关注的用户数量，还有你所在的这个类型里面的这个叙事的热度，综合做了一个评分。那这个评分越高，代表的这个项目的质量就越高，然后代表这个项目就越好。那我们看最近的一个月做一个排序，它就会展示出我们最近一个月的这个项目。我们会发现有个叫 Project X， 那这个项目呢的这个评分就达到了5600多分。
是非常受到关注的一个项目。那其实我们也确实看到了这个项目呢，它是在 Hyper 上面发行的一个项目。然后我们打开之后，我们会看到这边有一个它的详细介绍。我们会发现它是一个交易平台，但是呢，这个交易平台的特点呢是通过这个社交影响力来扩大它的这个交易量。然后你会发现它有很多的这个重要的人物去关注，基本上可以确定它肯定是拿到了这个相关的这个投资。你看它这边的 VC 还有这个 Fund Team 都已经有38个人进行关注了。那这些人呢，都是看好这个项目的。那同时呢，你会找到这边有一个天使投资人，他这里也有16个。所以说这个项目的这个质量在综合评分表里面能够排到第一。那这个就是我们通过这个项目列表去找到这个早期的项目基本上我会去看，我基本上每天会去看一下当天的这个列表，你会很容易的去找到一个比较受欢迎的项目。然后我们来到这个观察列表这里。那观察列表这里是我们自己去设置一些我们想要关注的项目以及它最近的动态。那你点到这边，你就可以去查看你设置的列表。然后这里有一个影响力的信息流。那这个信息流是一个智能 Smart， 就是智能账号，还有跟项目一个互动的这样的一个关系图。我们在这个列表你会看到，在第一列这个是一些智能账号或者说有影响力的账号，它的这个账号的权重比较高。那第二列呢是与它互动的这个项目。那这些项目呢，就是说这个账号提到了这个项目，然后这个后面呢是这个项目的评分，然后以及这个项目的相关的信息，还有它的这个分类。然后我们来到下面这个 Smart 最终的这个列表，这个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 Smart 账号。这些账号呢会根据不同的类型进行划分。你可以看到有些是 VC 投资机构，有些是这个创始人，还有一些是社区的道成员，还有研究员，以及这个 AI 的 agents， 还有它的一些机构的成员。那我们在这里你可以看到 CZ， 然后这个我们打开 CZ 的个人列表，然后会有它的一个个人信息，你会看到它的这个Money 的评分是非常高的，属于这个4万多分，然后基本上是第一档的这个用户了。然后我们会在这边看到它的个人一些信息和标签，它是 Binance Lamb， 然后它是币安的创始人，然后也是天使投资人。然后你会再看到他个人的这个追踪者的这个信息，了解到他的这个目前的社交状态。同时呢，你还可以看到他关注的一些智能用户，就是他会关注哪些人，比如说他关注了 Vitalik，他关注了这个 Binance 这样的一些账号。然后这边有个 feed 就是他这个在社交媒体上的一个动态，比如说最近20小时之前他发了一个什么样的消息。但是你可以通过这个进行筛选，比如说你选择智能互动，那这就是说，它跟一些项目方的去互动，比如说它跟这个项目进行了一个，这个智能账号跟它进行了一个互动，或者说它跟这些账号进行了一个互动，这个就是根据不同的情况来去了解它的这个社交媒体的变化。比如说它的这个个性签名的修改，还有它账号名字的修改，在这边都可以看到。然后呢，我们再聊一个最后的一个，就是Money 的平台呢，它本身是一个项目发现的平台，我们能发现很多这些早期的项目嘛，所以每天都会有一个研报，然后这个研报就可以让你更加节省时间。这个平台本身就已经提高你的效率了，然后这个研报呢会给你列出来当天比较重要的一些项目。那我们如果没有时间自己去筛选的话，你可以直接就看 Money 的这个 Alpha Reports。那这个 Alpha 的报告呢会给一些比如说当天的重要新闻，然后当天的这个重要项目的一些更新，有些是一些老的项目它会有新的更新，追踪一下。还有一些就是说当天比如说重要的一些新出来的一些项目，然后得到了这个
大家的这个关注，那它这边会把这些项目列出来啊，你在这边就可以直接看到项目的信息以及它的这样的一些类型啊，还有它所处的网络，你在这边你就直接能找到这些阿尔法项目。那这样的话，其实你在这个信息获取的角度来说，你的效率要比其他人高很多。那如果你个人呢是一个比较注重自己这个时间管理的话，就是说你觉得每天早上起来刷推特，然后去通过别人的新闻还有别人的信息去了解新项目，是一个非常耗时的，比如说会花几个小时啊，花一上午的时间去找新项目，你觉得这个很浪费时间，那么其实这样一个平台是非常适合你的。但是呢，它这个平台是一个付费的平台，但是它会分为3个版本，它的最基础版是免费的，所以说我们不去付费其实也是可以去使用的，这个它是有一个基础版本的，只不过它基础版本给我们展示的这个项目比较少而已。那接着就是如果你开年费的话，你去开一个标准版本，会每个月大概是$90，一年的话是$1000这样的一个价格。那其实如果它能大量节省你的时间的话，那么你的这个投入还是值得的。最后呢，还有一个检查器，这个检查器呢，就是说你要去查询某些账号，比如说你要查自己的账号，或者说你要查朋友的账号，查他的这个评分，或者说有个人在网络上面私聊你，然后你想了解这个人的这个真实情况，那你把他的账号粘在这边，然后你也会在这边找到他的这个个人介绍，还有他的评分。如果一个人私聊你，然后他的这个评分特别低，那可能就是一个虚假的账号。那这样也可以帮你去躲过一些欺诈，还有一些诈骗的一些事情。那在左下角呢，我们会看到有一个 Money 的 API，这个功能就更适合一些开发者了。就是说，如果你是需要得到这个社交媒体的这个数据的话，就是这样的一些数据，这个数据你可能会把它用到自己的平台、自己的网站，或者说自己的电报机器人里面的话，你就要用这个 API 去接入。那 API 呢，也是付费版本开通之后就会自动开通的。这个就是 Money 的 Discover 这个产品的功能，但它其实还有其他功能，比如说它有一个Telegram 的机器人，它还有一个自己的提示的机器人。那重点呢是聊一下，它还有一个自己的这个浏览器插件。这个插件相信很多人在这个推特上面，或者说看到别人的截图会有提示，就有这样一个插件，然后它能去展示一些数据，比如说展示出来这个账号的这个最近的动态，还有这个账号的评分质量。你在这边你打开，你看你会看到这个项目的一些评分，还有一些基础数据。那这个数据呢，给你直接的展示在这个推特上面，或者说直接展示在你的这个浏览器右边，你都能直接看到。然后我们打开这个浏览器的安装，再点击这边之后，你点击添加就加到这个你的 Chrome 浏览器里面了。然后我们在这边的截图可以看到，它会提供了一些账号的信息介绍、账号的评分以及它的智能关注者的信息，都是有哪些人去关注。那具体的表现呢，就是比如说我打开我的账号，然后它会显示出像这样一个信息，它会告诉你有哪些人去关注这个账号，然后这个账号的评分是怎么样的，然后有哪些历史的记录。那好，本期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然后这个视频的相关的链接呢，我会放到视频下方。因为我的这个链接有一个相应的折扣，所以说如果你使用我视频下方的链接，你可以有一个10%的折扣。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